500块钱的活干成2块5，服不服？第一个活，空调漏水，我来的时候他都把偏盖拆掉了，发现这个管子断了。其实换个导水槽就好了，我感觉这样解决更好。原来的管子太紧，所以说给它加了一节儿。玻璃胶是万万不能的哈，毒死人才啊！第二个活，这个空调晚上它嗡嗡响，白天但不响。解决方法2巴掌少不了。问题很简单，外机脏了，晚上的话潮气大，所以说它嗡嗡响，这个清洗一下就行了。第三个活，检修电视跟一台空调。还是这之前的东西好哈，都是真材实料。插电没有反应啊，试了一下这电有点虚啊，这个都没有电。试了一下这个有电，这个都不行了。割滑有线，现在还能用。这个空调没啥事哈，凉飕飕的。第4个活，住户家没有遥控器，给他送一个。第5个活，电视遥控器没有反应，打开相机，然后对准这个红外线，的确遥控器坏了。测一下电池电压，直流1.1伏，这电压还行吧？得了吧，给他换一个9块9的。OK， 配对完成。第6个活也是送遥控器。第7个活，这咋说来着？空调出风口能达到9度，但它调到26度就是不凉。我让你调低一点啊。这个房间太大哈，好几个房间了，就开一个空调，所以带不动。我现在是文明人了，也不说人家是土鳖了。日常操作哈，没啥难度。好，下期见。